chaque fois un peu rien yudé. Une gloire qui soit yudé. Un chat yudé, une partie, il n'a qu'un yudé. Yudé, yudé, yudé.啊，过来，我要来介绍另外就是一个，哎，感谢我隔壁一个，哎，我的水利署核酸局第四核酸局的局长，哎，局长你好，通过最近应当我本身我踢踢，我把它记个清楚，啊，因为迄条就是咱的清水溪，是，伊吼，你即几年搞成整治够有够水，所以整治水了，伊的边啊，佫做步道。啊，所以当地的居民感谢咱局长，所以用足侪的九重阁加麝香木。哦，啊，即阵啊吼，麝香木当开花，即摆迄网红有够侪人去遐啦。是，啊，有个拢现在袂歹，我来头讲。是，啊，你啊，传声是卖个阿婆吼。安尼吼 ，OK。啊，今仔日来哦，一定要配一条歌。哦，安尼即个行程哦，才非常优美，才有气氛安尼。是，嘿，什么歌？我来，我足想要听吼，咱的夜。哎，诺凡来唱一条庾澄庆的《山顶乌狗兄》。是哦，是哦，是我呢。山顶乌狗不是你啦，你吗？我哪啦？领导呢？我是家人的十八啦，我四角面的现场。是。啊，你山顶乌狗兄。哦，安尼好。叶诺凡，山顶乌狗兄。是啦。那个，我特别准备了一个非常特别的版本。特别版本。对，跟我们的江南 style 一起 mix 起来，《山顶乌狗兄》送给大家，谢谢。OK。谢谢。对，改编过的这个山顶的乌狗兄，是来配合咱这好山好水，嘟嘟好听。胖哥，哎，我坐伫这吼，才看到咱这个什么舞台顶吼，你看无？真正小可蒙蒙。所以你要个电视头前的朋友讲吼，恁呐，你也感觉恁到今仔电视蒙蒙是正常的吼。是电视歹。这个不足当的啦，啊，你唔能讲看电视，讲要买新的电视哦。